好，那我们就随时都可以，你准备好就好。郑伟好，今天来有点紧张，因为我们是早上看到电视上的人、啊，对，忘记带你的书来了，不好意思。啊、没问题啊。对，然后因为重点是因为我们是一个就是NPO 组织，然后我们是有校全新会，就如果有空的话，可以直接在网络上面，就是会知道说我们的协会的一些我们成立的时间很新。2016年成立的，嗯哼，对，然后最主要是以那个家事司法为主，这样子，就是程序监理人，就法院啊、律师啊、社工师啊，然后心理师啊这一些的专业人员所组成的单位，这样子，对。然后因为我们在去年的时候有在接了一个就是卫福部的一个补助的方案、嗯、那服务的是儿少时期受过性侵害的、嗯、这是公财吗？还是对公财、哦、对对 对。然后那哎，我现在很热，等我一下，没问题，眼镜会起雾这样、嗯、对。但是因为其实我们在我们有一些想要做事的热情，但是其实在就是政委也知道，其实公财的补助很多时候其实是有一点受到限制的，我知道，所以刚刚才一下子要问是公财还是、嗯、还是科发，科发就可以就是做的比较自由、嗯、对然后所以其实我们就也会在想说、欸、我们在协会的这个发展上面，如果我们其实有一些真心想要做的事情、嗯、可是我们在做的事情其实我们服务的族群又太过特殊，对。然后那这样一个部分是在议题的推广上面，它本身是有一些的就是不是那么的可亲近性，这样。然后再来一个部分是心理上面的议题，我也在想说要怎么样可以比较贴近大众一些。然后再来就是说，因为之前有做了一些功课，就是像社会企业的部分，嗯，其实我们是想要慢慢的可以往这个方向去，因为我们的协会的组织还非常非常的小、嗯、对啊，对，可是就是想要就是政委给我们一些、嗯、就是不管是你自身的经验或者是你辅导这一些的组织们的经验、嗯、然后让你说想要转向，是说你已经有产品或服务了吗？我们还在想，其实还在构想产品跟服务中，对、啊、我们其实应该说是还在构想嘛、啊、okay, 对不对、嗯，但是今年有做了一些，不是今年啦，就是从去年开始有做了一些比较创新的事情，包含就是我们自己协会有那个就是 podcast， 对，然后主要是我们理事长赖芳律师，对，然后他来主讲一些相关的主题这样子，对。其实我觉得慢慢有一些的开始，可是我觉得这个路其实是有点模糊的，嗯，对，所以也会想说，哎、欸，来这边就是请一下。那 podcast 是说，好比像我在 podcast 平台上就会看得到，对对对，节目叫什么名字？刚好遇见你，刚好遇见你，就是那个玉米，玉米的玉，玉佩的玉，玉佩的玉，玉米的玉。刚好取我们赖芳玉理事长的中间那个字的字，对，哦对对对对，OK， 哇，五颗星耶，五颗星，这是我们负责那个 podcast 的企划专员、嗯、，OK， 对对对，粉众有什么疑问都可以问他 ，OK， 失速列车。因为我们里面就是邀请很多的心理师，嗯、所以就是因为要知道，我想说律师、心理师、社工师聊起来就是很失控的那个点，哦、有到正尾的点，有笑点低，笑点低。我们就也有点像在乱玩乱做、嗯，可是就是觉得说，就是可以有一个开始，然后慢慢去抓到一些的方向，这样。嗯哼，对、okay ，不过感觉上蛮好的、啊，就是各界的反应啊等等，我是刚刚稍微看了一下，就是几乎零负评啊，还不错、啊，蛮好的、啊。嗯，我们是去年9月的时候开始，嗯，对，然后现在就是有累积差不多100多个评分还有评论这样。对啊对啊，零负评啊，对啊，零负评，还是有几个一颗星的，没有啦，欸、我不知道、欸，没有啦，哎、欸欸，我们要这个循证治理，循证治理，哦、没、okay、没有一颗星的，那就是两颗星的，两颗星，有两颗星的，自己要求。一般 podcast 到这个程度已经很高兴了，还在计较说有两颗星。因为网站点9分哦，不是5分。对。
这个缺口就是光的入口啊。OK， 对，所以这个也算是一种服务，没有错。对，是。对，所以我们也在想说，就是因为有等于可能我觉得要 try 的东西是很多的，但是就是也听就是政委的一些意见跟看法。OK， 对，然后比如说我们可以在这样的一个我觉得不是很好倡议的主题下，比如说像之前我有看到那个人生百味他们跟芒草心，对吗？我觉得他们是非常非常好的这样的一个组织，而且他们已经进展到就是他们是可能各个协会或者是各个就是 NPO 他们是联合的，我觉得他们是一个很好的愿景。可是像对我们来说，我们还在想那我们到底就是要怎么开始，怎么去产生连结，怎么样去带动，就是我们不是只是靠着募款，然后也不是只是靠着政府的补助，我们想要越来越往可以自己自力更生的方向走。然后比如说我们要怎么样去创造我们的产品，你们现在募款是定期定额多还是世界性的群募，还是就是一般的单笔？我们目前一般的单笔比较多。对，那有回来的比率？有，就同一个人连续捐款的目前不高。不高，对，因为我们十二月中才开始募。那对，我们就真的很新，所以我们很怕，就是就是不知道这个状况到底会是什么。不是，十二月到现在才一个多月。对，而且讲的好像说很久了，对，好像很久了。哦，我们的捐款人都怎样？对啊，已经长达四个礼拜都没有回来捐款。对，但是因为我觉得目前我们在协会的运作上其实是有一点仰赖我们秘书长的人脉啦，说实在一般都是这样的。对，所以有一些很真的很大额的捐款其实是这一些人脉来的。当然，对，然后但是我们要怎么样去把重心越来越回到我们不管是协会的服务也好，或者是我们自己在服务那个性侵害的当事人也好，慢慢把重点可以稍微挪移到这个部分。对，就是也想要就是政委给我们一些的方向或者是建议，或者是给我们一些期望也好。我们现在的同样是协会形态，当然人生百味一个很好的例子，四十分之一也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嘛。40%，他们是做移工教育的。哦，对，那也是一家协会形态的社会企业。那他们的工作就比较是分成两部分，一部分当然实体让移工在这边可以学会他回去之后足以经济自立的一些能力，那这个就是开班授课了，绝对是有服务的。但是另外一方面他们也把这些故事变成等于网络上面大家都可以免费自己学习的一些资源，那这个就比较像自媒体，就跟你们的 podcast 就比较像了。对，但是因为他们有足够多的移工的网络，所以其实他会让等于接触他们的移工了解到说其实这个社群是很大的，他不会觉得好像因为他是相对少数身份在他的生活周遭里面他就觉得孤单，他可以一下子就说那这边有几个很好的案例，他回去之后自己开了杂货店啊，自己去做了艺术创作啊，做了什么什么之类，那他就可以接触到这些先一辈可能学长姐，这样讲很奇怪，但是确实他是办学校也可以叫学长姐的这个朋友们，那他就可以包含他在他的母国的人脉啊等等也会因此而加强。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状态，因为你们的儿少的这个情况其实跟移工有一个同样之处，就是他不会永远都是儿少。对，就是他是一个过渡时期。那所以我觉得就是有一群他即使不是儿少了但是还是可能在你们这边得到过帮助，或者是说他在之前跟你们性质类似的这些协会得到过帮助，那他愿意回馈到这个社群，那我觉得这个就是比较稳定的，就比人脉来的大笔的捐款要来的稳定。不管你要做群募做定期定额做什么之类，这些都是长期看起来是比较稳的。
不管是协会的性质也好、嗯、或者是因为其实我们创伤复原中心，我们服务的是成年人，对对，只是说我们关注的就是在跟协会的共同性的部分是在于儿少时期是有过创伤的这样的案子，我知道，对、嗯、然后大像政委这样子就是辅导过这么多的、嗯、不管是企业或者是组织也好，有没有觉得说像除了刚刚讲的40%他们这样的一个体制之外、嗯、然后也会是跟我们可能有相同样类型的，然后会是我们可以也许可以去寻求合作的对象。我想先问一下就是说你目前的服务的对象，我了解他必须要是不是成年了，因为还有2年才变成年人，就是19岁或者20岁到可能25左右这个区间比较多呢，还是更年纪更大一点比较多？你说我们在性侵害的部分，我们大概都服务二三十岁以上、哦、所以就是他离儿少也没有太他以上，就是一路到40-50，对对对对。哦、，OK， 对，所以并不是我这个，我就是说文解字、望文生义那种，觉得说、哦、他刚满18，他20几，不是这样子的。对对对。哦，嗯 ，OK。对，所以我们的中心的服务对象比较特别，因为这是卫福部他们之所以用公采的方案来执行的一个很大的原因嘛，因为当初是因为林奕涵的。我知道，嗯，对，嗯，然后所以他们就关注说这些都成年往事，可是怎么伤害那么深远，然后希望还是有这样的一个组织或者是服务的模式可以。那幸存者多还是重要他人多？幸存者多，对，都是幸存者，他们自己就是主动来求助的比例是非常高。OK， 所以那个其重要他人通常会是什么情况？还是其实那个是其实就没有？重要他人伴侣吗？大部分比较多的人如果想亲子都是伴侣，伴侣比较多、嗯、然后亲子应该比较没有那么多。嗯，以前曾经比例没有那么高，对，以前曾遇过亲子，可是是因为他以前也是幸存者、哦、他的孩子现在受害、哦、okay, 他双重身份，对对对哦 OK、嗯、是的，哇，这是全新蓝海一片新的领域等一下跟也来跟政委介绍一下、嗯、因为这是一个我觉得如果从心理健康的观点是一个很值得做的议题啦，对，不要只着重在于所谓的性侵害的这件事，对，或者所谓青年时期，对，因为他其实回到、嗯、回溯过去，他其实就是一个儿少时期、嗯、就是他其实是像很像儿虐的概念的东西、嗯哼嗯、那其实创伤是会跟着人长大的，我们要怎么样越活越健康这件事情是值得被关注跟重视的，这样不是，这非常好，非常值得做非常值得做、嗯、OK， 只是说现在就是跟儿少全心会这样子的连结就是要稍微转个弯才能够理解，对，要转一下，对，因为他跟儿当然有关系，因为是童年时期的状况，他跟少的关系，因为我们一般习惯的就是飞行少年啊或者是少事法的那些东西啊、欸、跟你们听起来就关联其实几乎是没有关联，对对 对， 對，他讲的比较是一个年龄层、嗯、对的意思，对对对，那你们讲的比较是一段生命经验，对对对，没错 OK，哇，那听众我都说是蓝海的，那想必对对，我现在一下子竟然想不出来，对对，确实，当然有一些，好比像说playback 啊，这些家族啊、团体动力啊，这些多少都会碰到一些这些东西啦。哦、但就是说，完全以这个作为主要诉求的感觉不多。对，因为现在基本上也都是 NPO 在做这个，对啊，就像立新啊，就是很大的基金会啦，对对对对，对，所以像我们这种小不拉几的，就是、嗯、其实就很努力的找方法存活下来，这样，嗯哼，对，为什么会用全新这两个字？哦。对，当时这个梗是什么？那个这个梗，对，这是有个梗，这是个梗，对，这个梗是什么？我们那时候第一个是想先取谐音、嗯，因为我们是儿少全新会，然后我们想要跟，我们想要跟儿少全新会是一样的，有押韵，对对对，哦，不是押韵，是根本声音一样，对，就是同音，但是不同字，对。
然后他其实是在讲全人，就是好反正就是那个全人突然忘记英文了，拍谁？还可以帮我查，就是以人为本的观念来看一个人的生命经验跟啊，对对对对对，跟他的伤痕。还好，这个我还知道。然后新的话是取那个一个药草叫灯芯草，它是以前古代拿来点灯的，对的草类。OK， 所以我们希望就是说，就是每一个我们服务的当事人，他们都可以回到自己最根本的内在的生命之源，这样，然后那个火才是源源不绝的，而不是需要靠别人来帮他点亮，我们只是一个陪路人而已。OK， 对，所以真的是一个梗哎、欸，就是真的是草的梗，不要讲很久，灯芯草的梗，对，它也真的是植物的梗，我们那时候还去查灯芯草怎么怎样，后来发现长得就像杂草。一点都不特，对，它真的是个杂草一样。是是是是是，对，确实是这样，而且它做成中药的话，更是感觉就是。它是以前那个好像小孩，就是如果那个剪脐带啊、对啊，它是可以拿来，它是拿来绑脐带的。对对对对对，是的，是的，也是很有可能的草，也很好。脐带也是生命的起源。对，脐带是生命的起源。那可是你们网页上都没有这些意象哎。你们网页上就一只鸽子，没有特别写，就一只鸽子跟一盆。对，我们好像没有写我们为什么取全新的这个缘由。对，跟一盆看起来就很像豆苗的东西。这个真的是灯芯草，这看起来不是很像灯芯草。所以它是豆苗，它是豆苗。这我也可以点那个全新创造赋能，因为这个是我们鹅少全新的官网嘛。然后我们那时候就是全新创造赋能，对，它还要下面，它还要下面再点一个，然后那个还有一个全新的网站，这样。全新的网站，好的。一直不断全新下去，这样。哦 ，OK， 那但这个也。对啊，这个、介绍也没有写，没错。对，好像都是口头讲，都是口头讲而已。嗯哼 ，OK， 所以我觉得这个梗。因为对你们来讲，当然跟你们的就是本来的NGO 是有关，可是对对我们这种完全不知道这个脉络的，就可能要花额外的认知成本，没错，才能够比较了解这件事情。不知道你们小叶这个植物是什么？如果说是大叶醉鱼草，可是看起来又不是很像。认真在研究那个植物，对植物也有研究，没有兴趣，好奇，毫无研究。对，所以我想应该是这样讲嘛，就是就是因为目前看起来我是完全不相干的人的话，我会觉得说我不确定我在什么情况下可以找你们。了解。对，因为就是就有点像，不过这些都是新的梗，总是要解释了。可能未来以后大家看到全新两个字都知道是在讲什么。对，但是现在还在一个比较草创的一个阶段嘛。所以就像社区营造一开始也会被问说，那是不是土木工程才能来做造业啊，因为才能来做社区营造。好好笑。对，就是说创伤复原中心，我乍看之下还是会觉得好像是要有外伤。就是从这个角度来看，虽然你已经写了没错是性创伤。对，那但是它的就是网页上的这些意象啊，或者是这些让人就是第一眼的觉得说，那我可以做哪些事情等等，感觉上还是说好像要感觉要很严重，然后的外伤，或者是的某种程度的就是很严重的状态了。那可是因为其实你们不是做急救的。对对，就是就算是心灵创伤，那也不是你们主要的工作。你们主要工作听起来是说，在长大之后，他一直被童年的这些经验所折磨的这些成人了，大概都是成人。对，所以我会觉得，就是我觉得这个感觉，就是他在跟我诉说的，
不像是我是幸存者的那个角度，它比较像是你们写给，对不起，我就直接讲了，卫福部保护服务司看的，确实是，你说对了，这就是拿钱最麻烦的地方啊，原来是这样子吗？可是你们公采里面应该没有说你们一定要写成这样子吧？就是这种比较感觉就是描述性，然后稍微有点 technical，你知道的那种感觉。我懂这个意思。对，所以就是政委的意思是说，其实我们也可以活，就是再更生活化一点。对啊，我觉得可以更可亲近一点。比如说一些服务的历程啊，或者是一些故事的东西这种。对啊，对啊，对啊，因为我现在看起来它就跟那个 podcast 上面的梗完全不一样，对、啊，就是不管是《儿少全新闻》里面你们那一页，或者是富裕中心的首页，或者是对外的这些，都跟刚好遇见你的那种感觉上就是很不同，就是可亲，就是刚好遇见你那边的可亲近性非常的高，就是就算我不是自己有这样的经验，我的朋友有，我的朋友的朋友有，这都没有什么羞于启齿的，这些都是甚至还可以开一点玩笑的等等。那而且跟时事啊，什么灵魂急转啊，什么都可以有所结合嘛。对，那但是在就是其他的你们的线上的感觉就跟时事关系也不大，然后看起来好像也比较不是那么可亲近，感觉上就是要有专家推荐113推荐或哪里推荐过来的那种感觉了，就是比较硬，比较硬，对，比较 rigid， 所以这是主要的建议了。但我会很好奇啊，就是在你看就是辅导这些组织啊，或是看国外的经验，就是我也会很好奇，就国外有没有那些组织，他们可能是在做性别议题或是比较敏感议题这样子的当组织，然后他们就是可能服务过的人，然后他们可以再回到这个地方，然后做一些经验的分享。因为我觉得 AA 团体有时候他们就是戒酒团，对啊，他们有时候会有一种这样的流动性，就是可以让彼此之间会有一些分享。但我那时候在想说，因为性别这个议题，它其实或是弹性性爱这些经验，它可能有某些的敏感，因为大家的状态都不同。对，所以我就很想知道说，国外有没有类似他们做这样的？我今天一早才跟那个一个叫阿威的AWID， 就是妇女发展权利协会嘛，Association for Women's Rights in Development， 去做，它是一个女性主义的国际组织嘛。那每年每几年会办一个大的年会，那本来要办在台湾，那当然疫情的关系，所以他来讨论怎么样在线上还可以确保就是他们的这些就是地区性的子组织吧，那能够就是互相继续分享他们的就是 best practice，对，那所以我觉得他们的做法也是我今天建议他们的，就是我觉得他们的 focus 都非常的好，那他们其实跟你们的讨论的方向刚好相反，你们是很年轻，然后在想说怎么让尽可能多人知道，他们是已经1982年到现在，他们的问题反而是怎么聚焦，对对对，因为越做越大，对对，就越做越大，现在变成就是什么都做，对，那对，从就是在就是我们现在所谓的零废弃的全循环的经济模式也做，那但是保护就是一些人权倡议组织不要被国家压迫，就是一般叫做就是 press freedom 嘛的这些部分，言论自由的部分，也做，那这个国家跟国家之间的殖民侵略啊等等这些反战什么也做，那所以就会变成是他们要做一个线上的时候，发现那个梗很难聚焦，就当然都有一个梗叫做 feminist， 但是那个底下就很难再聚焦起来，所以我们就稍微 brainstorm 了一下，对，那所以我具体建议就是说其实像他们这样子，就是历史极为悠久，人脉极为雄厚，在各国都有就是很亲善的组织或者是子组织的这些其实为数不少，那在台湾可能也是因为我们性别主流化
至少在公部门里面13-14年了嘛，对，就是 CEDAW 到现在的这个历史也有很多这样子的脉络。那所以他们的问题刚好是你们的强项，而你们的问题刚好是他们的强项，感觉上好像应该就是轻盈共创一下。对，嗯，对，因为他们并不缺人会一直回来，他们比较是说他们怎么样确保说在年轻的现在要这么有梗的时代继续确保说他们的 mission 还有人理解，还有人关心，而不是被一些很速食的东西抢走了。所以他们 care 的比较是说，那我们怎么让好比像说听 podcast 的人知道我们还存在。对，那哎，这个好像不是你们的问题。对，所以我觉得也许可以多想一些，像我们这边也有那个就是妇权会嘛，就是妇女权益促进发展基金会，对，那个也是就是等于是半官方嘛，对，他当然是 NPO， 但是他也同时是董事长一定是卫福部长嘛，执行长一定是社家署长嘛。对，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就是历史稍微没有 A 位的那么悠久，但是也是上个世纪成立，也算是悠久了。的这些比较大的组织，那我觉得这个也可以考虑一下。对，虽然他们董事长就是陈时中最近很忙，但是应该还是有人可以。每天都看，对对对对对。应该还是有人可以就跟你们连接了，对，他们有一个就是妇女联合网站，那你可以看到跟你们的状况真的是刚好相反，就是他们是内容太多，他们一点都不缺内容，但他们缺的是就让人就是能够聚焦，知道他们想做什么，因为实在同时做的事情太多了。多多靠，听起来意思就是这样，要有梗，没错，梗很难耶，梗不容易，梗很难找耶，多吃菜。你想的什么？我自己想到的是说，像人生团他们很做倡议这件事情呢，觉得很厉害的是说，对，他们把一些不关心的这些议题的人，对，可以用一些方式，没错，拉进来，没错，对。那我想说，我们自己的网站是有这种可能。对，环境友善这件事情，对，因为我们个案除了有一群需要我们服务之外，还有一群是需要倡议的，这个可以跟我们协会有一些搭，就是说我们关心的是少群的失去的环境，没错，现在让人一样，对，就是这个适合放在我们的，可以啊，我觉得非常棒，我觉得非常，你们现在的 FB 跟协会是共用，是不是？共用，没有。哦 ，OK， 不，为什么？因为明明品牌就不一样了，不是那时候是有个担心，是说因为有一些的服务的对象，他们会，我们会希望那个会谈的部分或者是协助的部分是面对面的，当然了，对，但是他们有一些，他们如果比如说 FB 的话，他们很多就会开始用一种私讯的方式，在做咨询，那你就安排一个机器人啊，来1000个回1000个。对啊，我们做我们的人力真的有限。不是，我说真的用一个机器人啦，是现有的技术啊，写程序。那你就是比较罐头型的，就是什么他选1、2、3，然后你就给他，对。像现在那个 FB 粉丝专业都，现在很多都会自己跳出来，不，你可以设定让他不要自己跳出来了，但你可以做到说私讯不是不回，但是都不是人回这样子。对，因为我们想要避免不要太个别化这件事情，因为它会变成这一个路径，就是会变成说，其实它会有一点去分散掉我们要做面对面的直接会谈服务这件事。对，这我理解啊，当然了，一定的，所以这也是说，如果我们也有自己的一个 FB 的网页的话，
可能这部分就是我们给出的讯息也好，或者是会比网站再更灵活一点吗？没有，我只是问说，因为通常我们说要讯息要扩散，嗯，通常是靠大家分享嘛，对，嗯、对，那因为儿少全新会的贴文的平均分享数可能大概在十几左右，嗯、对，所以它的触及率是相对上比较有限的，对，对，那当然就是说我不知道它的经营跟你们现在的品牌经营是同一个人还是同一组人嘛，如果是的话，就也许比较容易。就是等于你们要扩散的那些讯息，包含 podcast 什么，就搭在这个 Taka 的FB 上面，那这样子也可以一定程度上让它的触及率变高。对，所以我刚刚并不是说一定要分家的意思啊，我刚刚的意思只是说，怎么都没有看到你们相关的讯息在这个 FB 上面而已。我刚刚只是想问这个。嗯。那当然也不是说你们一定要做这种就是扩散性的操作，只是因为刚刚讲到的是一些比较类似像参与度比较高的这些处理，那有这些处理的话，当然 FB 也不是唯一的，有很多别的，只是说完全只靠网页几乎不可能嘛，你至少要加一个通讯论坛，就是 mailing list， 那就是类似电子报这样子的东西，这是最基本的，那别的当然都不一定需要，但你们捐款人会收到电子报？会，我们现在在做这件事情。OK， 那我们十二月开始，十二月开始，所以第一期有出了吗？第一期现在制作中。制作中吗？OK， 好，我刚刚捐了，我也有留 email， 所以会。对，我们现在是有公开记录，所以我要是所以我要是没有收到电子报的，我就知道你们的会员收不到电子报。我们现在过年会先收到贺卡，是对，因为我是这样电子报的形式，可能一方有一个是真的 only 感谢函，就是说就是 thank you card 这一种。然后，但是也有一些是真的我们在做什么，然后以及我们预计要做什么的一种，而且还有就是像刚刚他讲的，有什么我们可以一起做的，或者是我们可以一起扩散的嘛？对，是好的，谢谢赵薇。现在想要请教的就是说，因为我们的 podcast 原本是，其实我们是儿少全新会去创立的，对啊，其实我们实际上是觉得说，其实儿少议题并不是被普罗大众这么的关注，或者是在差不多二十五岁到三十岁之间，就是收听 podcast 最大的人群，他其实不太关注这个议题，所以我们把这个议题往后面放。对的，我们先把我们的。maybe 我们的理事长推出来，然后呢，就去做各种的议题，对啊，包括我们生死议题，包括一些像性创伤之类的这些问题。对啊对啊，那想要请教是要如何把儿少议题做的让人就是感兴趣一点，就是这个共通点似乎没那么无聊，嗯，不会觉得那么严肃，因为可是你们在做的真的是儿少议题吗？不是，对，那我们一开始，其实我们是想说，先把它做到比较被大众知道之后，对，我们再真正的去做我们真正想要倡议的事情，这是我们理事长的理念。那我们也希望在，就先求广就是了，对，先求广 okay, 先求接触面大，嗯，是，这很好啊，嗯。然后我们之后就想说，在我们的平台，可能就是推广我们之后要做的课程，或者是对。可能跟其他基金会合作的商品都可以放在上面。对，那这个方向您觉得是可？你说商品是什么意思？因为我听起来你们这边是想要导向到一对一的，或至少当面的这些服务流程里。那这应该不是商品吧？还是这就是所谓的商品？对啊，我们说全新会在今年想要跟就是癌症希望基金会一起合作推出，跟一间餐厅合作推出一个叫微笑披萨的一个企划，这样。Okay. 然后我们就是以这个一个名为 Olivia 的微笑披萨，然后去做商品。披萨还有名字？对 ，OK， 好。对，就是一个。少女的微笑。OK， 有名字可能舍不得起。有名字舍不得起。对。一般会取名字就是没有吃它。没有，就是那个，对，那个餐厅的女儿的一个微笑，这样。了解了解。对对对。
方面，您觉得是可以就是？那这当然可以啊，就是以你刚刚讲的，就是先求接触面广的策略，那当然就什么都做啊，就是看得到的就打 mark 上去，所以这一定是正确的。可是同时会不会就是也被就是其他可能伙伴会觉得说，那你的核心概念到底是你什么都做，可是你到底想传达什么？这个是比较被比较多人共同挑出的一个疑问。可是这样子听起来就是，你们其实已经回答这个问题了，就是，我们建议遭遇创伤，特别是性创伤的，有这个过去的成人，鼓励他来寻求专业者的协助，并且如果可能的话，协助彼此之类的嘛，是不是？就是说，因为你们最后这个真的很硬的这个东西是不管你走哪条路，到最后都到这边啊。对，那所以你说，我其实不是很确定你刚刚讲的其他人的指出的这个困难是什么？是说这样发散最后走不到这里，还是说在这个过程里面不知道最后会走到这里，还是怎么样？因为每个节目他们都有比较他们的核心概念在，比如说，像百灵果他们就是以国际议题，对，他名字都叫百灵果了，对，对，他都是一个主轴，可是我们就是比较这个我们也做一下，那个我们也做一下，就是我们主题其实是非常比较多元，然后就是很广，对，很大的。对，对，可是创伤本来就是很多元的东西，对啊，对啊，你要用同一个角度批判，你也可以说百灵果怎么都连这个，对对，怎么都这样子讲，对，对对对，但是他用各种不同方法讲，对不对？所以百灵果也不是真的很无聊啊，不然也不会那么多人听，对对，就是他当然就是。讲的那个他有一个套路啊，他有一个套路确实是这样，那但是他每一集他是用不同的角度去切嘛，那所以同样的道理就是说从你们的角度来看不管是生死一念间实话实说什么之类的，感觉上也都可以是说用同样的主轴，但是从不同的角度去切，那但是最后还是怎么样因应或者好像都是 coping 哦，听起来，但是反正先因应再改善，先因应再改善，对，就怎么样因应怎么样改善。那但是本来创伤就是多形多样的，对啊，所以我觉得这个你倒是可以很理直气壮的，就说人有这么多种，那创伤就是有这么多种，对。那也想请教，就是以后我们应该要如何把儿少的议题也把它放进我们的。内容里面，可是却不会让人家觉得不感兴趣。我觉得儿归儿，少归少。儿跟少是分开。对，我觉得你很难混在一起谈，尤其现在青年全部都是两年之后全部都是成年人了，所以就是说儿少青其实三个以前是有点混淆，就是大概中间都会各重叠两年多的那种阶段。但现在因为就是十八岁全面贴齐了，对，那然后在新课纲底下，其实整个十二年国教它变成是不像以前那种633的那种分法嘛，现在是所谓适性扬才，就是这十二年是比较连续的。那在十二年之前，本来是硬生生分开嘛，就是托儿所的部分跟幼稚园的部分，但现在因为国家政策把它补齐了，所以就是说学前，然后十二年。然后就成年人了，这三个阶段会非常异常清楚。对，那以前大班离国小还比较近，离托儿还比较远，那现在这些都有点改过来。对，所以我会建议说可能还是要稍微 focus， 就是如果你们的服务的当事人可能四五十岁，那或者三十几快四十岁，那他大部分对他感到困扰的时期，好比像说，我举例，好比像说都是六七岁，那也许就专注的来做六七岁。那如果他感到困扰的时期，或他遭遇过性创伤的时期，都是青春期，好比像说十四五岁，那也许就专注做十四五岁。那你要把六七岁跟十四五岁放在同一个梗里面去介绍，我觉得不是很实际。对，我自己个人有个好奇，因为我觉得就是有时候在做社会企业这个扩展的时候，它其实有时候很需要故事，就像人生百味。对啊，对啊，是啊。其实故事是很让人可以有共感的东西的部分。
但我也在想说，因为其实这里面的故事，它有可能是一个故事，它可能是很多的故事。可是我有时候也会想说，那当在说这个故事的时候，它有时候确实会带来泪花。但是有时候可能会带来泪花。那当然了，外国题一开就是离开300公里的理由，因为印尼妈妈的告白。对，你看多没有冲击力，完全没有很硬的感觉，就是 马上就要跟着他一起哭了。对，就是郑伟讲的那个，就是 A W I D 那一个组合。对，他有每一，他下面有一个，我不知道你们注意到，他有每一个女生的脸。对，我觉得那些脸就是其实都背后就是一个故事、啊。没错，没错，没错。我觉得它是很吸引，我觉得我们可以慢慢的再搭配一些配云的创意，就是他的专长，我们可以稍微去转一下我们的方向，不要一直都走。公部门的方向，真的，那个没有扩散力的，没有扩散力的。比较无聊，比较，因为我刚刚在想，就有时候要怎么样抓到那个不会去压迫的或者是剥削到他们，可是又可以让这个议题更被人亲近。嗯。就是说，如果你要有一小段距离，听起来意思是这样，就是说不是一个当事者，好像过度消费他这样子。还是其实不是这个意思呢？我觉得不是当一个人、嗯，但是我觉得有时候当很去大量谈论这个的时候，其实社会有时候会有一个声音是很像一直在消费一个人受，就是或是一群人他们受伤的一个经验。嗯，对，所以我也在想说，因为其实那里面好像有一些拿捏，就是我觉得其实去谈这个可以让很多故事是它是被了解、被靠近的。对啊，对，可是也会有一些人他们会持一些。比较小心的神兵，就是会觉得说，那对我不知那时候在谁会有这种声音？对啊，或是社会的声音。我们与恶的距离出的时候，好像不太有这种声音。哦，就是角度，或者是说，他势必就是会有一些人是不一样的意见，但是我们到底在做什么？这个好像。因为我把与恶提出来，是因为与恶它很明确的是透过分析时事，然后透过深度访谈，它的剧本就是刚刚讲到集合很多人的共同经验写出来的嘛。但它当然不是某个特定人，这个是绝对不是影射谁，这个应该没有问题，又不是国际桥牌社，对。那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他讲的就是这个社会结构性问题。那很多人从里面学到修复式的司法啊，学到到底心理师在做什么啊等等的这些题目。那我觉得当然不能说100%这个零负评，但是它没有你刚刚讲的那种好像过度聚焦在个案的那个问题，但是它明明就是一个个案，它只是虚构的。对，那所以我觉得可能，而且我感觉大部分会引起话题大概都是这个形状。所以我觉得反正我们也直接讲，我觉得房思琪的初恋乐园是一个特例。对，那我觉得并不是，就是而且那个要各个社会情况加在一起才会突然变成那样。那当然那个有很多争议，那但是我会觉得说大部分的议题或者艺术创作或者是像与恶距离这些，它造成社会讨论的时候没有房思琪那个状况。对，所以照我这么说好，就是其实您的观点是把它拉高来看，对，就是说这个切入不是说去讨论一个事件，不是谁谁谁的故事，而是说在这个里面我们要怎么去阐述我所看见一些结构面的东西。就它也可以是谁谁谁的故事，但是这个谁谁谁。它不一定会起争议的原因是一个要么就是说它其实是多人组合起来的一个虚拟人物啊，对不对？像那个返校的什么方瑞欣什么的、魏仲庭这之类，对，那这是一个嘛？那或者是说，纵使它是特定一个人的故事，但是那个人还活着。然后他愿意就是持续的去跟社会对话，那像戚家威就是很好的例子。对，那也就是他也并没有反对大家一直讲他的故事，因为他 kind of the point， 对不对？这就是要做这件事情嘛。对，那在这两个情况下都比较不会有就是你们担心的好像就是过度去集中在个案上那个问题。嗯。
最后还要跟粉丝家说。要念一句感谢的话吗？啊、是这样吗？很习惯在做这个团体那个 facilitation 这个已经变成反射动作。对，我刚才想说，那每个人讲一句今天最幸福的话，一句不错。那我们刚一开始没有 check in， 对不对？哦，不专业。我自己觉得有很多的，就是很多的触发啦，然后那确实也回应到我今天一开始会就很感谢那个我赶在你改制之前遇到时间，嗯、因为四月一号之后我知道状况不太一样，不，你们就去登录就好了。对啊，也是可以、啊。对啊，那不是一样。所以你说我们再来找你，他也要约得到时间，我从今年约到今年。对，但是因为就中间不会有其他不是社创组织的人来分时间。超多的，可是他们怎么能 booking？ 不是都要介绍自己是谁啊？要啊要啊要啊！但是他因为我们目前的登录为什么要切换到由登录那边来帮忙筛，就是因为会有一些文件要填写嘛。那无形中让就是比较来讲的是个人问题的人，他的门槛稍微高一点点。对，就是他至少要证明说他的这个个人的问题有公共利益。对，对，有遇到这样的状况啊，超多的，就是一个咨询，咨询专线、啊，真的啊，真的真的，对对对，不过当然大家都有已经付了钱了，都有纳税，所以，是这个角度，对对对，就是公共服务嘛，也是一种服务，是是是，对，是是是，请说，对对对，所以我觉得有回应到我的一些点是说，比较知道或再回到我们自身上面要怎么样去，因为我们其实组织在做的事情其实也是我觉得也是广的，其实像他做的那个 podcast 的东西，然后他去推展协会的东西，但我们做的其实是非常很疫情或甚至有些死板，就是硬邦邦的，可是我觉得只要我们的那个共通的概念是 流通的这件事情，我觉得那我们就是有无限的可能这样、嗯，对，我觉得这是我目前的想法，然后我觉得也很感谢政委给我们一些去做性创伤议题的倡议的观点，对、嗯、对，不要这么的，嗯、不要说什么，对，就是一定要那边很可怜，然后或者是说他就是要受很多伤干嘛，他可能可以用很多不同层面的东西去讨论他，对啊，对，或者去看待他。我觉得这是要拓展我们自己的眼光，要先被拓展的东西。对，所以这些部分，我觉得我们都会好好收在心里面，回去好好的思考。嗯嗯嗯。对，然后让这个议题再软性一点，或者是可亲性再更高一点。对啊，你们的个案会把自己叫什么全新人之类的吗？就是，这是一般协会最会做的事情，就是对对。对对，哎，对，好像对是哦，对对真的真的，哎，你这样一讲，真的新天新地，一切都是新的。但是我们不管，我们叫星光天使，对，星光天使，捐款人叫捐款人，星光天使，所以你也是星光天使的，好、哦，瞬间成为天使。OK， 下次就送你那个星星，我们应该要找这种来联名一下。嗯嗯，哎，我觉得可以耶，就是好像个案的话，这是叫什么？他们，因为我觉得那是一种归属感。对啊，星星儿已经被那个亚斯伯格自闭那边用掉了。哦，他们用的是那个叫做对对对对对对对，嗯。那叫嗯。像那种草莓，他也觉得像叫什么？就是我们的服务的个案，或许叫什么？哎，我们可以想一下这件事。可以想。对啊，不急着收敛了、啊嗯，但是我觉得，因为像星光天使，它也是一个归属感嘛。对。我就忽然下次见到，比方徐若瑄，我就跟他多一件事情可以谈。所以我也是星光天使。对对对对。一个发明界的概念。对对对对对。对啊对对，那是很重要。跟自己从哪一个学校毕业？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它是一个人际网络啊。你要都号召大家做事，你真的需要这种东西啊。他们叫什么我忘了，他们也有这种。他们是早期是。普工又取了一个什么我忘记了，不是普工，不是什么，你说立心自己，立心自己，忘了。但是我觉得这个 idea 很好。对啊，像其实喜憨儿基金会。我觉得最重要的社会创新就是憨儿这两个字，憨儿，对对，他真的超棒的，
对，他完全把对喜也很棒，就是但是完全把那个本来的污名化、病理化等等这些完全去掉了。然后现在大家一听到喜，一听到憨儿就想到很开心，因为喜憨儿喜欢你已经变成一个 slogan。对，那个喜感就很高，而且立刻你就想到香喷喷的面包或者是饼干什么之类的。对，饼干真的很好吃。对啊，你看，他们餐厅也很好吃。对，还有他们的那个一个烘焙师有教过我怎么烤面包，所以就是我们会有很多这种正向经验。对，那但是当然就是作为一个就 trisomy difference， 在社会里是不舒服的。但是如果他碰到的人听到这个标签喜憨儿，都连到一些正面经验，那当然自然就让他觉得比较开心。对，他运作的原理是这样，所以也许真的可以想一想。棒，因为这后面可以结合好很多东西哦，对，起来，对啊，好哦，谢谢这位，没问题。其实星光人还不错啊，只是好像会跟星光人寿有点过桥。我星光大道，星光大道，真的不错。这真的需要想一下，星光几班？对呀、啊欸，可是好像还不错哎、欸。其实我觉得这个点蛮不错、欸啊，因为他是99年，而且你是100年毕业，对呀、啊，星光99班是106。对啊，而且今年2021啊，你可以直接把今年来的都叫星光一班，星光一班啊，星光一班，就从2020年开始数嘛。对啊，一班、二班、三班这样，这样你可以至少用9年不会混淆啊。好像还不错、啊。对，这个梗还不但我想没有啊，我乱讲，完全抛砖引玉的那个砖而已。我们可以想一想，但这个是重要的，我们从来没想过这件事，就一个传承的概念，我觉得很好。对，然后也像你刚刚讲的那40分之一那种学长姐的概念，对，没错。就你要让他觉得他有归属感，而且他是过来人，所以他可以接引这个学弟妹。对，就是有些人他曾经走过那个历程，他其实有一些经验分享，可能留下文字，可能留下什么，对啊、然后下一个对、啊、他就会知道，他等于都是贡献嘛。下一个人就会觉得哦，真的很有人，很懂我这样。我觉得这很好，我这还可以连到 podcast 去。怎么连？因为有些故事，它其实可以在 podcast 里面可以分享，可以分享，对，好的，好了，那也不用一人一句了，就这样吧。没有，我没有要。对对，好，谢谢，谢谢，谢谢，好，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学到很多，谢谢。